大家好，欢迎收听今天的深入探讨。我们今天要来聊聊老师智慧中，两句听起来可能有点冲的话，哦，哪两句？就是关我屁事跟关你屁事。第一次听到，您是不是也觉得哇，这也太直接了吧？对，确实字面上看是蛮强烈的。不过这其实是老师教我们怎么安顿神心的一个方法啦。安顿身心，听起来跟这两句话好像有点反差。对啊，但它的核心是这样，就是向内修持，专注在自己身上，不要一直向外去攀援，去寻求什么。同时呢，也要学习不要那么容易被外面的人啊、事啊影响或干扰。今天我们就来看看，从老师的文章还有一些问答记录里，这两句听起来有点狠的话，背后到底有什么样的智慧？了解。看看这个原则啊，能不能帮助您在这个资讯这么多、人际关系又很复杂的时代，守住心里的平静。好，这个让我想到老师之前区分名师跟名师那段话。他说，真正的名师是随缘，不主动攀援。对，还特别强调说，我宁守己孤独园，不愿主动攀外援，不迎不拒，一切自然，修自己心而已。这个是不是就是关我屁事的第一层意思啊？没错，就是先把自己管好，专注在自己的修养上。讲得很好，这就是起点，就是先修自己心。不要一直往外求肯定啊，求连结啊什么的。那这种向内看的专注，自然就会影响到我们跟人互动的方式。怎么说？您看哦，老师不是引用过庄子那个子非鱼，焉知鱼之乐吗？有，我记得他是回应学员的一些烦恼。对，他很直接就说，别再为别人的错负责，那是别人的事啊。这不就是关你屁事的体现吗？对耶，就是把人我之间的界限划清楚。这不是说要我们变得很冷漠哦，不是那个意思。对，而是说要尊重每个人都有他自己的功课，他自己的路要走。你不要把别人的问题、别人的包袱，揽到自己身上来，造成内耗。对，避免这种不必要的内耗嘛，这样你才能真的看清楚自己的方向啊。有道理。所以先是管好自己，然后是尊重他人，划清界限。那如果遇到更大范围的事情呢？比方说社会变动啦，或者经济波动这种，好像跟很多人都有关的。这个老师也有提到，像是之前谈到美国关税问题的时候，老师的态度就非常明确。他说是美国的事，与我个人无关。哇，还说天高皇帝远，想那么多都是不切实际的幻想。甚至他还直接说，我有美幻想，又老又穷，关我什么事？这个听起来真的很彻底耶。哎呀，蛮彻底的。但这是不是在提醒我们，要很清醒的去分辨哪些事情是真正落在你的影响范围内的，是你需要投入心力的？那哪些说实在的，可能只是噪音，你担心再多也没用，只是增加焦虑而已。学习放下那些。正是如此，这就需要判断力了。老师其实是在教我们怎么管理自己有限的能量跟注意力。这不是要我们变得什么都不关心，不是麻木不仁，而是要练习去分清楚什么是我的事，什么是别人的事，还有什么是老天爷的事。这个分际很重要。对，如果你一直去介入那些不属于你能掌控的事，就像老师讲的嘛，皇帝不急急死太监啊。哈哈，是。结果常常就是两败俱伤，一无所获。有时候真的当旁观者来的靠谱啊。旁观但不冷漠。对，这也连到要接受现实。老师说过，世间事没有绝对，相对成了必要，干嘛一直坚持谁对谁错？所以呢，不强求100%接受成了首选。接受才能放下。没错，放下那些不必要的挣扎跟坚持。我好像比较懂了。所以关我屁事的重点其实是在放下。对，放下那些我们控制不了的，或者过度担忧也没用的事。把那个宝贵的心力能量留给自己真正可以耕耘的地方。对，留给自己的事。这样想的话，就能理解老师说的那个独处时候的孤独。对，
在看透了世态炎凉之后，反而可能是人生最圆满时刻。对，是静静享受这人生难得的安逸时光。这就不是消极逃避咯，而是一种选择。对，是一种积极的选择，去安享，去守护自己内心的那个平静。所以总结一下，老师这2句听起来很粗犷，甚至有点冒犯的话，其实背后是一套很深刻而且蛮实用的处世哲学。第一，专注内修，守好自己的心，这是关我屁事的根本。对，基础。第二，尊重界限，不要去插手别人的生命课题，这是关你屁事的智慧。第三，要清明的去分辨，不受那些跟你无关、你也无法掌控的外界纷扰影响，这也是关我屁事的应用。守住自己。对，这整套原则就是帮助我们在这个复杂的世界里，保持内心清明，减少耗损，得到安宁的一个方法了。老师在资料里还有留下一句，我觉得也蛮有意思的。他说，世间事对一半错一半，没有标准答案，也没有应该或不应该。这句话也很关键哦，世事无绝对。对啊，那如果我们试着去接受这种世事本来就没有绝对标准的看法，然后再结合今天我们讨论的关我你屁事这个原则，也就是说更清楚地划分内外，分辨轻重缓急。那么请您想一想，您在面对每天生活里的挑战，或是接收到各种很纷乱的资讯时，您的反应还有您内心的状态，会不会因此而有点不一样呢？这确实是一个很好的问题。这或许就是一个值得我们带回去在生活里慢慢去体会、去练习的功课了。没错。好，那今天就谢谢您的收听。